我叫古里巴哈尔妹妹铁，这些是我们生产的生长阿特莱斯服装。通过这些服装，让大家爱上新疆，了解新疆。去年3月份，经过随委会的介绍，我和老公送上这些力气，来到了罗兰制衣公司上班。走，带大家看看我们工作的地方。他们是我们一起来的乡亲们。好，来这里上班的姐妹还有很多，我们都学习到了很多东西。来压这个布，左手呢是容易受伤的，所以呢我们用这个铁手套来保护自己。往前的是那个速度要慢一点。老公虽然不爱说话，但他其实是个很温暖体贴的人。现在住的房子非常好，宿舍的环境比家里面还好。库尔勒很漂亮，逛街玩的地方很多。爱情暖心，一点点小幸福，细细收集起来，在这忙碌的日子中照亮了我们的生活。第二张片。